今天给大家看一只特别的小猫，它是我花了45天养大的一只无法进食的猫。上个月头，我家丸子，也就是桃子妈，生了一窝6只小猫，都非常可爱。但是其中有一只呢，上颚裂开了，是没办法吸奶的。即使长大能自己吃东西，也容易呛奶，导致肺炎。这也是我繁育这么多年遇到的第一个上颚裂，目前只能通过人工下胃管进食。从刚出生还没开眼的2到3个小时一次喂管，到它1个月大4小时左右一次喂管，我们一点一点的把它养大了。它长大以后肯定非常的粘人，因为连一口母乳都没喝过，100%纯手工养大。我给它取名呢就叫石榴吧。刚开始真的是喂到精神都不好了，后来呢我们也慢慢熟练了，一个人就能给它下喂管了，2个人轮班就没那么辛苦了。中间也带去看过医生，说是长大后通过手术可能可以缝合，能治好的话呢，我应该会领养出去。丸子的这窝其他小猫呢，也是因为石榴耽搁了，一直没来得及拍。等我没那么忙的时候它们已经邋遢的没法见人了。从小猫开始会爬开始，丸子就特别喜欢在猫砂盆里待着。这只好可爱，看。这个没眼看，而且它们吃饭也不知道是从哪学的，一个比一个邋遢。小年纪就已经洗澡好几次了，长大洗澡肯定很乖，搞得我现在都不敢怎么给它们吃罐罐了，宁愿自己喂点奶再加猫粮。很多粉丝问为什么不跟桃子琪琪，其实有跟只是少，因为我们还是以猫舍为主，平时照顾小猫比较忙，更新大猫比较难想内容，小猫更容易更新。小奶猫呢，连拉臭臭都有人爱看，所以小猫少比较闲的时候呢，才会跟大猫比较多。